毫无防备，没有在天幕会交个透心凉。那让白哥自己教的，显得我好高。冒雨打仗。你看，我刚才常有大名战，又不是我让下的雨，一直下，一直下个不停。外面下雨， 219啊，里面大富翁200，哼，10，这么贵250，怎么的？这找你31万的。 21万30万先给我啊，31万，31 ，30万。万。你咋你啥时候啊赚一圈？赚过来的。然后你要进地标说30万。我好难受啊！哎，怎么又回来了？快点快去。嗨， Hello。你过一下多少钱？饿了，去超市。可乐来一瓶。我不喝，你拿那个那啥呀？你不看东看看，西看看。这是这给你切。肠没买吧？肠他们拿了。韩国露营必备，泡面安排上。拿这个，拿这个。结账了。跟老板临时借了一个折阳棚。好了，到吧。先吃点泡面垫一垫。不是，该你摇了，该你摇了。这没人让你吃，没人让你吃，没人让你吃。你是装啊？不让碰一生活好赚了。再切个西瓜。放个烟花，助助兴。第二天，赶紧去商店买天幕。天幕，我们来了，好多椅子，这个帐篷好好看。我们回来了，天幕搭好是这个样子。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
吗？我是真的。大江哦，在哪儿？不碰吗？说他得慢慢穿走。生火了，烤串烤屁股。都真想到我。你要火啊？再翻一下。他们都走了，谁吃的？把边那个，就是把边那个。打火机的，谁别做这个，这个不做。放这就放在这了，这个就一拼。看好那个。这谁是小胖？我以为是拿着这个烟花呢，我真的以为是拿着这个烟花呢。那个要放烟花。要放烟花，刚才干啥去了？我要仙女棒。刚才干啥去了？气氛都轰。你说，你大不？